台湾知名的甜点店不少，不过消费者想要一一尝鲜，就得花点时间和心力了。在板桥有一间百货公司，它就贴心的推出了梦幻甜点展，甚至还有日本道地的甜点，让消费者来一趟就能够全部满足。来到梦幻甜点展，每一摊都让人想要好好品味。板桥这间百货公司集结了不少知名的甜点店，甚至还有日本道地的传统点心，让消费者来一趟就能全部满足。因为现在就是疫情比较趋缓，那我们就是其实虽然不能出国，但是我们还是有网罗很多就是台湾各地或者是日本京都的一些甜品来，那希望就是大家就是不用跑到很远的地方就可以吃到就是各式不同的甜品这样子。因为我们其实七间的甜品都有推出我们大圆柏独家的商品，那他们有推出一个400次咖啡的提拉米苏，我觉得非常好吃。然后像我们108的抹茶茶糖，他也有推出就是在京都你才吃得到最道地的那个抹茶刨冰跟绝饼，它吃起来就是我觉得味道跟我在日本吃的就是完全都一样，很厉害。所以大家现在就是没有办法去旅行的话，也可以到板桥大圆柏来吃吃看我们就是非常道地的京都的那个抹茶的甜品这样子。来自宜兰的千层蛋糕，每个看起来都很美味，让人不知道该挑哪一种好。其中这个以榴莲制作的千层蛋糕是针对这次展出的独家商品。我们蛋糕的特色主要是采日式的做法，饼皮吃起来是比较湿润柔软，然后不甜腻，而且我们最重要的是我们的蛋糕不经过冷冻，这是我们强调蛋糕一定要新鲜。因为我们每一次的甜点快闪的话，我们都会设计一个独家口味。这次的独家口味是榴莲千层，对，那它用的是新鲜的榴莲果肉，不使用冷冻的榴莲泥，那它在香气上就会比较不一样。那另外就是我们的招牌口味是综合水果，综合水果有三种口味，香蕉、奇异果跟芒果。吃到香蕉的部分是比较浓郁的，吃到芒果跟奇异果吃起来是比较清爽的。这个部分在口味上呢是比较有层次的，所以是一直是我们卖的最好的。还有这个在板桥相当知名的甜点店也推出了结合潮流的400次提拉米苏，另外包括柠檬塔或是蓝莓塔，更是店内相当受欢迎的甜点。配合大圆白，然后限定的独家商品的话是有一个400次提拉米苏，对啊，就是结合现在很流行的400次咖啡，然后把它融合到提拉米苏里面，然后上面也是做很像就是奶那个咖啡奶油打发那种挤了个漩涡状，对。然后我们店里招牌的人气商品的话是柠檬塔，然后跟我的蓝莓叶。那柠檬塔的话，它是使用我们台湾屏东九如的柠檬，所以它的香气是非常足够的。那像我的蓝莓叶，它是很受大家欢迎，是因为它是蓝莓，然后它的塔皮结合薰衣草味道，所以是比较少可以去吃到这样组合的口味组合搭配。另外还有以网络商店起家的法式减糖后馅的马卡龙，或是超有人气的奶茶铺，通通一次网罗给喜爱甜点的消费者。展出的时间一直到7月2号。记者方坚、凯琳、景瑜新北市采访报道。